永远不知道一个肯为你胡思乱想的人究竟有多爱你。他一不回消息，我就整天心神不定。他一个表情就能决定我一天的心情。所以他不了解我，我远比他想象中的更爱他，远比他想象中的更爱他。因为我不知道下一辈子还是否能遇见你，所以我今生才会那么努力，把最好的都给你。你知道最遗憾的事情是什么吗？就是我看到一个有趣的事情，刷到一个有趣的文案，我第一个想分享的就是他。未来所有的计划里都有他，我们却没有走到一起。等到世界颠倒，你会来爱我。等到五个季节，我才最独特。等到天不会黑，夜里唱歌也不会寂寞。莎士比亚曾经说过，我动了离开你的念头，不是因为你不好，也不是因为我不爱了，而是你对我的态度让我觉得你的世界并不缺我。即使我还可以厚着脸皮去纠缠你，但再也没有任何意义。可惜事情都没有如果，如同迷信的你怎会在乎我。为何为何我知道的东西这么多。海南林苗一家亲，非遗迹一美名扬，飞丝走线织里锦，穿花纳锦刺苗绣。蜡杯烧窑制陶器，食指芳菲做藤编。特色春在去探油，香椿之心林苗家。水满香气刨龙扣，杂寒春中岁月长。莺歌岭中藏罗帅，梦里香愁在中料。爬雁去赏木棉红，临风十里望下乡。桐油三百里是画脸，会有名酒醉老论。你香苗再美如花，香气吹袖好风光。人间仙境心神往，林苗同胞情谊长。谢上同庆三